来开空调，好，关了。这种情况是典型的空调压缩机前端的这一个离合器的压盘，它这个中间有一串橡胶老化以后直接掉了，导致了这个压盘与中间的这一个盘子分解开了。所以在我们开空调的时候，只要里面产生了磁力，那么这个压盘它会吸到这一个位置，吸到这个位置的时候，皮带盘在带动它运转的时候，它就会出现跳动。而且现在这个压缩机是没有办法工作的，因为这个压盘根本就没有办法带动中间的这根轴去运转，它必须要利用这个压盘连同这个橡胶来带动中间这一个位置去运转，我们的压缩机才会正常工作。出现这种情况，我们是不需要去更换这个压缩机的承载，只需要去更换压缩机的离合器就可以解决问题了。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压缩机的离合器是怎么来更换的。首先我们要把这个压缩机的离合器前面的这一颗螺帽要把它拆掉，然后就可以把这个离合器前面的这一块压板把它拿出来了。如果是更换压缩机的离合器，那么这个调整的垫片一定要留好，不然的话我们装上去以后，这个压缩机是不能正常工作的。这个皮带轮的外面它是有一个这样的卡簧的，我们需要把这个卡簧把它拿掉。把这个卡簧拿掉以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皮带盘从压缩机上面取下来了。这个皮带盘里面是有一个轴承的，如果我们的车没有开空调的时候，这个压缩机都有响声的话，那么就是这一个轴承损坏导致的。皮带盘拿了以后，这个里面还有一个卡簧，我们需要把它拿掉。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离合器的电磁线圈可以拿出来了。如果我们的车压缩机损坏的原因是离合器损坏了，那么我们只需要把这3个配件全部把它换掉，就可以把这个问题处理好。一般的事情，这个压缩机损坏了，我们只能更换这个电磁阀和这个离合器。如果是这个压缩机里面损坏了，出现了拉伤，那么一般的修理厂我们是修不好的，因为它里面的配件我们是买不到的。现在我们就把这一台压缩机把它拆开，给你们看一看为什么它里面我们修不了。我们打开以后，你们可以清楚的看到，它里面是有很多的轴承，包括里面有很多的活塞的。如果是压缩机里面拉缸了导致的一个损坏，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是哪一个地方出现了问题。我们把这个活塞全部拔出来以后，你们就可以清楚的看到，每一个活塞上面都是非常精密的那种铝合金，而且它与这个压缩机的钢套配合的时候是非常紧密的。如果它在往复运行的时候出现了拉伤，那么这个钢壁它就会出现这种拉痕，看到没有？如果出现了拉痕，那么它在压缩的过程中，它在这个位置就会出现漏气，特别是这个活塞的底下还有一个单向阀，就在这一个位置。如果这个单向阀出现了密封不好，或者说这个弹垫直接断掉了，那么这个压缩机的活塞在上下运行的时候，它就没有办法把那些负氧顺利的送到高压那一个方向去，就会导致它里面出现内漏。这时候我们的这个空调就会因为压力不够而导致空调效果不好。而这些活塞我们是没有办法去进行一个研磨或者更换的，特别是这个钢套我们也没有办法去对它进行一个镶套或者去进行维修。所以一般压缩机里面损坏了，我们是没有办法去对它维修的。如果实在是买不到全新的压缩机，那么我们花高价钱可以去对它进行维修，只是维修的这个费用包括它的时间都是比较贵的。这个是我们刚从压缩机上面拆下来的一个电磁离合器的压板，你们看，本来这2个部分是用橡胶连接的，它已经彻底的分开了。那么这个是全新的，你们看这个中间它有一串这种缓冲橡胶，这个橡胶就是来连接里面部分和外面部分的。在传递动力的时候，这个橡胶可以起到一个缓冲运转时候的一个不平稳的那种冲击力的。夏天马上就到了，我们的车都需要使用这个冷空调。那么如果我们过了一个冬天以后发现我们的车不制冷，我们去检查的时候发现是压缩机的这个电磁离合器，或者我们开空调的时候压缩机有响声，那么如果我们检查出来发现是这个皮带盘或者说是这个电磁离合器损坏了，那么我们是可以单独去维修和更换的。不管是这种带了电磁离合器的还是这种没有带电磁离合器的，只要是皮带轮有问题，我们都可以单独的来进行一个更换。那么在更换的时候方法就和你们刚才看到的是一模一样的。有些时候我们在车上就可以直接把这个离合器放下来，但是有一些时候我们是需要把这个压缩机要拆到地上来才可以换得到这个皮带盘和这个离合器的。